队友们，大家好！在我之前的关于饵料的视频里面，讲到了一种我称它为膨胀粉的一种原料。今天呢，我准备把它单独做一期视频来说一下这个膨胀粉，因为在视频留言中不止一次的有朋友问起关于这个膨胀粉到底是什么东西。我在查了很多资料以后，今天可以确定下来跟大家讲一下这个东西的具体成分和它该怎么用。膨胀粉是它的商业名称，实际上它是一种很简单的一种原材料，很常见。首先它的名称，中文的名称是高吸水性的树脂，高吸水性树脂，英文名是 Super Absorbent Polymer。这个从字面意义上讲，然后就很清楚了，它就是一款树脂泡沫，我们简称为 SAP。它表现出来的特点就是有很高的吸水性，有1立方厘米的这个树脂，它能够吸收几百克甚至上千克的水，它会膨胀到它体积的数十倍甚至上百倍。我手里面现在有2种，都是从网络上购买的膨胀粉，可以说是基本所有的饵料、商品饵或者是自制饵料都会添加的一种东西。但是这个东西到底是好还是坏，我这里就不做评价，也不做结论。由各位钓鱼的朋友，你们自己来去思考这个问题。如果你觉得它是有坏处的，就可以不用它，因为我们之前讲的那些纯食物性的这些饵料，它还是完全能够钓得到鱼的，只是它的状态，它入水以后的状态不会很好。我们先取一点这个膨胀粉试一下，等它吸水以后是什么样的。我们先取一个10毫升，这是一个完全干燥的盆子，这里有10毫升的 SAP， 我们把它放进去。我们先给它加，这一杯是50毫升，就是加5倍的水，看它会变成什么样子。它现在还是这种很干燥，就是我们10毫升的这个粉末，在吸收了50毫升的5倍于它的体积的水以后，仍然很干燥，一滴水都看不见，变得像果冻一样。我们再加50毫升的水，你可以刚刚数一下，大概也就是3秒钟到5秒钟的时间，我们加进去的水又被完全吸收掉了，然后它的体积已经变大了，至少10倍。好，我们再加50毫升，再加50毫升的水放进去。然后还是所有的水都被完全吸收了，体积又变大了。我们再加50毫升的水，那现在我们又加入了200毫升的水。好，现在感觉有一点稀了，就是水分已经明显的能感觉到了。已经加了200毫升的水，这些水仍然被它完全吸收。我们现在再加50毫升，就是250毫升，已经加了25倍的水，它体积进一步的变大，然后所有的水几乎被它吸收干净了。我们再加，一直加到300毫升，这是300毫升，350毫升。
400毫升，它的体积已经膨胀了数十倍。我们再加100毫升，现在是10毫升的粉末，然后我们加入了500毫升的水，然后我们也可以看到，这些水几乎都被它完全吸收掉。到这里的话，有没有朋友能想起你生活中能够见到的一些东西跟它有一样的性质？有没有？其实婴儿用的尿不湿里面添加的那种吸水物质就是它，都是 SAP。它现在看起来就跟果冻一样。这是刚刚我们10毫升的粉末加入了大概500毫升的水以后，它完全变成的状态。我们再取10毫升的这个膨胀粉末，我们重新加入10毫升的粉末，我们直接加100毫升的，先加50毫升水，再加50毫升，一共100。我们加了100毫升水以后，我们把它挂到鱼钩上看一下。现在我搓了大概小葡萄那么大一坨，挂到2个鱼钩上。这是2个刚刚掉落的饵团，都已经就直接飘到水面上来了，就说明它的密度是比水还要小。即便是它在吸了水以后，它在很长一段时间内，它的整体密度还是比水小的，这样它才会漂浮到水面上。好，我们重新挂2个进去，看一下它入水以后的状态。你看到没有？这2个就直接飘起来了。我把它压下去。把鱼钩一起都带到水面了，沉不下去，完全沉不下去。但是我们也看到了有一定的脱落。现在已经从鱼钩上脱落下来了。我们从另外一个角度看一下，换一个摄像机来看。用力往下压，然后我们的子线这根鱼线已经弯曲了，也不能把它压下去，说明它的受到的浮力还是很大的。就感觉它是漂浮在水中，好，它脱落了。脱落以后，它就直接就浮到水面了。刚刚呢，我们已经展示了这个 SAP 的2大特点，一个是它的高吸水性，它可以吸收数十倍乃至上百倍于自身体积的水。第二个呢，就是它在吸了很少量的水以后，它的密度仍然是小于水的，它可以自主的漂浮在水里面。从我刚刚讲的就是 SAP 的这2大特性，第一个是高吸水率，第二个是密度小，然后可以浮在水面上。从这2个特点上，它运用在我们饵料制作上面的时候，第一点，像高吸水性，我们举个例子，我
100毫升的这个虾肉1号，体积是100毫升，然后我正常试验好的加入的水的比例是0.6，就100毫升加上大概65毫升的这个水，我们就简单的把它算成100毫升加上65毫升，它的体积就变成165毫升，大概就是这么大一小团。我们可能用1个小时或者1个半小时，我们就用完了。如果我加了 SAP 以后，我同样是100毫升的这个虾肉1号，如果它里面的 SAP 含量比较高，那有可能我在加水的时候就变成我需要添加100毫升的水，它才能够完全吸收，对吧？那这样我的饵团就变成了100毫升水加上100毫升的这个虾肉1号，那它的体积就是200毫升，就比我刚刚的多。那我可能使用的时间就更长，2个小时或者2个半小时，这是一种更省钱的一种做法。第二个用处是，我们的这些饵料里面加了很多植物蛋白、动物蛋白，然后植物蛋白里面还有包含一些还有一些像土豆雪花粉，它里面含了很多的淀粉。这些物质在加了水以后，我们开制好饵料以后，尤其是在夏天温度比较高的时候，它会在经过大概1个小时、2个小时以后，会吸出一部分水分。你们可以自己在家里做实验，就是拿一款工厂生产的鱼饵，按照它的饵水比添加，开制好以后，把它放在太阳下面晒1个小时或者2个小时，你会看见它的底部会流出很多水分来。这些水分呢，不是我们当初加进去的那一部分水，而是它里面的物质经过一系列在高温下面，经过一系列的化学反应而水解出来的，产生出来的一些多余的水。这部分呢，如果我们不能够及时的把它清理掉，饵料就会变得很稀，很难让饵料挂到鱼钩上面。即便是挂到鱼钩上以后，我们在抛入水中的时候，那经过水流的一些摩擦，它到达底部的时候，可能已经就没有饵料了，或者只有很少的一部分。所以说，添加一定比例的这个 SAP 进去，它可以把自主，我们叫反水，就是后期饵料自动生成的这部分水给它吸收掉，只能控制或者叫缓解这个饵料反水的这种情况，它不能完全解决。它等于是就跟小朋友他尿尿了以后被那个尿不湿吸收掉的原理是差不多的。那这是第二个用处。第三个用处呢，就是我们刚刚看到的它漂在水面的这个特性。有的饵料添加了大量的小麦胚芽，还有一些动物蛋白进去以后，饵料的比重也就是密度会变得很大，它会很快的沉入到水里。这种状态在钓一些大个体的鲫鱼或者是鲤鱼的时候，我觉得没有多大的影响。但是如果是我们冬天垂钓那种鲫鱼，或者是平时钓一些比较小的鲫鱼的时候，它就感觉不是那么好，或者我们需要这个饵料在水中的时候看起来几乎没有什么重量。如果鱼在旁边，因为鲤鱼和鲫鱼都是靠嘴巴吸食这个饵料，我们假设这是一个鱼的嘴巴，当它看见前面有一个饵团的时候，它是用嘴巴张开，口腔里面产生一个真空或者负压的状态，然后外面的水流把这个饵团吸进去，是这样吸进去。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希望这个饵团是越轻越好，就是同样这个鱼可以用很小的吸力，或者说它一吸的时候，这个饵团加上我们鱼钩会很容易的被吸到鱼的嘴巴里去，这样我们才能把鱼钓走，对吧？比如说我们这个虾肉1号现在这个状态，它的密度是1.2，我们加入了更多的SAP 进去以后，可以把它的密度调整到1.0，
或者是甚至0.9，当然有点夸张，这个不严谨，我只是打个比方，调整饵料的密度或者我们叫比重，就是它的第3个用处。第4个用处，我们希望饵料抛入到水中以后，它一定要有雾化。所谓的雾化，就是我们饵料上的这些东西会随着水向周围扩散开，表现出来的就是饵团周围有很多烟雾、粉尘状的东西，或者是片状的东西掉落下来。这些东西随着水流的流动，或者里面的一些氨基酸或者其他一些小分子的物质，像小肽、多肽，还有一些像就糖类物质，反正就是一些分子量很小的一些物质，会随着水然后扩散到远处去，把远处的鱼吸引过来。然后一些片状的，像小麦胚芽或者麸皮，或者我们加的一些小米或者碎的大米，它会随着吸水，然后这个饵料的雾化，然后落到我们的这个窝点，我们叫窝点，就是我们选定的钓鱼的这个地方，就是每次我们这个鱼钩都会到的这个位置，比如说就在我手掌这么大的地方，它每次雾化膨胀，然后散落在这里，鱼钩拿走了以后，它的这些饵料或者粉状的东西仍然在这里，它就会吸引远处的鱼过来，或者把鱼留在这里。我们如果这些饵料之前我配置好的饵料，我加的膨胀粉的比例是很少的，因为我不太喜欢用这个东西，所以它表现出来的就是入水以后它膨胀的速度和幅度是比较小的。有的饵料我们入水以后观察它入水以后，它会从内部就像一个气球慢慢的膨胀，在这个膨胀的过程中，这些片状的像小麦胚芽、雪花粉，还有像麸皮，这些就会慢慢的脱落下来。然后更小的一些像淀粉类的、氨基酸类的，或者一些蛋白质，在膨胀的过程中就会慢慢离开我们这个饵团，然后向四周扩散开，扩散到远处去。这是 SAP 的第4个作用。单纯使用 SAP 制作的饵料，我们叫果冻饵，这个是被中国钓鱼协会明令禁止在比赛中使用的饵料，但是在普通的休闲垂钓里面，或者在野外垂钓里没有做任何的限制。但是我们自己配置饵料的时候，就要清楚它的一些，首先是它到底是什么东西，它有什么危害，当然它的优点和缺点我们现在都了解了。优点就是鱼更喜欢吃，饵料的状态变得更好，然后我们可以节约更多的钱。缺点呢，我可以明确的告诉大家的就是这个东西它是不会被鱼消化吸收的，就是这个鱼如果吃这个 SAP 吃多了以后，它会有什么不良的反应。如果它能够正常的排泄掉，可能还好一点，如果它不能排泄，只能在自己鱼的体内不断的累积的话，那肯定不是一件好的事情。还有就是它排放到自然水域中有没有别的危害，目前看来它没有毒性，它只是有很高的吸水性，然后是一种树脂，它没有什么毒性。我把它的优点和缺点都给大家讲清楚，然后至于大家用还是不用，这个取决于你们自己的考虑。还有就是我们在中国，我们钓鱼人买的 SAP 的或者我们叫膨胀粉的这种产品，商业产品里面有两类，一种是除了 SAP 以外，它会加一定的很黏的一些就像胶水一样的东西，但这个胶呢，不是我们说的，就是沾了一些什么东西的胶水，就是只是有一定的粘性。有的说是聚丙烯酰胺这种东西，它吸水以后也会膨胀，但它不会像这样膨胀，它是会像棉花一样的絮状的东西。具体的比例我不清楚，这个网上我们在找了很多地方也没有找到一些具体的配比。第二种呢，就是像我买的这种就是纯的 SAP 的这种粉末，它也分很多种，它根据它颗粒的大小，就是那个筛网的目数的大小来分，有40目到80目，80目到100目，然后100目到120目以上的，这个目数越高，它的颗粒越细。这个东西
因为它吸水后，它是每一个单独的一个小的，有点像一个沙粒一样的东西，很小。如果我们的饵料里面添加了很多骨软粉来增加这个鱼饵的复构性，那如果我们添加的 FCP 的含量过高的话，它会阻碍骨软粉里面这个网状的这种小麦蛋白的生成，就我们叫破丝，这些丝状的物质会被破坏掉。所以在做拉饵的时候，就做那个 pulling bait 的时候 ，SAP 的含量就整体的比例不能偏高，推荐的比例就是在2%到3%，不超过5%。如果做搓饵的话，可能5%也没有问题。但如果做拉饵，我们需要这个骨软粉的这种小麦蛋白的这种纤维，需要它的时候，添加的量最好不超过3%。好，今天我们讲膨胀粉的话就讲到这里，反正它就是这种高吸水型的树脂，至于怎么用或者用还是不用，就希望我们钓友自己来选择。好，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我们下次再见，拜拜。